李嘉诚不会告诉你，他娶了自己的富豪表妹庄月明，老丈人送给他一个大工厂，一直送到他成功为止。王健林不会告诉你，他的父亲是中国的第一批少将。马云也不会告诉你，他老婆的舅舅是浙江省副省长的级别。他曾经花光了投资人的钱，在员工纷纷离职时，日本大股东孙正义告诉他，立马去模仿易趣易贝网，并给了他2000万美元，没有高人出手。很难想象他的结局。股神巴菲特不会告诉你，他8岁就参观了纽交所，父亲是国会议员，还参加过总统竞选。比尔盖茨更不会和你讲，他的母亲是 IBM 董事，他的产品再垃圾也不担心卖不掉，因为第一单大生意就是他母亲给的。扎克伯格不会告诉你，他不仅是一名犹太人，还早在高中时期就被微软开出98万美元的天价年薪，并在19岁时花了一个星期开发出了脸书。看了这些富豪才知道，他们的成功已是必然。所以真正能从草根起来的人少之又少，没有真正的贵人相助，哪里来的平白无故的成功呢？听我给你讲个故事，让你看看犹太人赚钱的路子到底有多野。有个犹太年轻人准备创业，在当地发现了一个位置很好的店面，他问了中介公司后发现中介费非常高，可是房东又没有留联系方式。于是到了晚上，他偷偷把这家店的玻璃砸坏了，并留下了自己的联系方式，并在上面写道，对不起老板，不小心把您的玻璃碰坏了，请联系我商议赔偿事宜。结果第二天早上，他就接到了房东打来的电话，于是他跳过中介，直接约到了房东，租下了这间店面。但是他又一时想不到做什么最好，第二天他就把出租信息挂了出去，把电话换成了自己的，并且把租金下降了 20%。 果然求租的电话络绎不绝地打了进来，他以避免风险为由，一一询问了求租者都用来做什么生意。显然没有人防备房东的正常询问，他们都把自己的生意计划告诉了这个犹太人。最后他从众多求租者要做的生意中选择了最有潜力的那个项目，最后果然生意火爆。犹太人在塔木德中写道，另辟蹊径，打破常规，有的时候你不需要做得很完美，只要比周围的人多思考一点就足够了。这就说明真正的高手不是去解决问题，而是升高维度，让问题消失。而这也只是犹太人恐怖底层思维的冰山一角。你看现在社会多奇怪，好多人不上班，但是日子却过得挺好，哪来的钱呢？有些人天天上班反而没有钱。后来看完这本书以后，你就会发现原来秘密都在这本书里，叫做塔木德。犹太人为了种族的延续，会把所有的生意经验和思维模式写在这本白皮书上。他们每做一次成功生意，就把这生意记录下来，然后形成了做生意的10几个黄金法则。在人生低谷的时候可以一无所有，但是不能没有一本塔木德。它不是一个人的智慧，而是经历了千年，由2000多位犹太精英编撰而成的，几乎是整个犹太族的智慧基因宝库。